今天回农村老家，看到村里边有一家房子安的空调，安的海尔空调啊，两个外机放在地上，这么看一点问题没有。这一台外机直接进屋子了。看另一台外机啊，这一台外机就比较蹊跷了啊，看地下的管子怎么走的啊？看啊，看这个管子，然后从进门这个地方地下过去了，然后从这儿进去了，从这个地方进家了啊。这个管子走的，我靠，直接把外机安到这儿不就得了吗？这多少米管子啊？看啊，大门口外机，我靠，俩外机在这儿，管子走这么远啊。内机一边安了一台，这进门这儿还得挡一下，一会儿把管子踩瘪了啊。这大门哪大神干的？海尔的1P半挂机啊，这个10来米管子吧，正常和这一台安装不就完事了吗？是不是？直接进屋，两台空调一模一样啊。那台管子走这么老远啊，从这儿拉过去，不但多花钱了，而且这种效果也会受影响啊。管子太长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位大神干的，这加管钱不得1000也得800了。现在都110米了，10米管子就1000了，这也差不多有10米了。到屋里边再进去，挂机再上去，上次回来还没有呢，这一次就安上了。客户也是不差钱的主，房子也特别大。看了视频之后，大家如何感想呢？现在有相空调的师傅就是厉害，这么长的管子都能加上，以后咱们可得多学习一下呀。咸鱼翻身就靠这个了。20年前我刚干空调的时候，如果明白这个道理，是不是早发财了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今天过来清洗保养，这么个东西，电箱空调，这是个一体机，直接挂在配电箱上的，一共10多台呀。深度清洗，把壳拆了，清洗蒸发器和冷凝器啊，用水冲就行，全是干灰，并没有油腻啊。清洗一台200块呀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过滤网啊，厂子用的特别脏，也不怎么清洗。清洗里边全是灰呀，上面这个片还挺干净，不过里边脏。这是后边，风扇上全是灰。一会儿把外壳拆掉，深度清洗。现在外壳已经拆开了，里边就这么个东西。这个是冷凝器散热的，里边是蒸发器，2个风扇，上面一个，下边一个，跟空调一样，就集成的。一个1P的小压缩机，就这么点玩儿。这玩意儿拿水枪把蒸发器和风机叶轮吹一下就行。走吧，下一个。清洗完以后，安装上6个螺丝，固定在大配电箱上，一共就6个。这么大配电箱，里边老热了。一会儿接上电，充电试机，把供电电源接上，压缩机功率740瓦，没多大瓦数，2.2的冷媒。现在清洗第2台，清洗一台连拆带装，连洗1个小时吧。洗一台200块，10台2000块，俩人一天干完，也不累。干吧，夏天马上就过去了，最后一单大活了。这个是最后一台，第10台，干了1天了，太阳都落山了。这玩意儿就是不好拆呀，后边8个螺丝固定了，拆装特别费劲。看上面这个灰啊，最后一台。上面有固定螺丝眼，固定在配电箱上。8个螺丝，有的生锈的很难拆了。这不是，这个就那样了，我操！这是那样。一会儿给它清洗完就收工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今天网购的精创数字加氟表到了，
这个加氟表是高精度的，现在已经把管子连接上了。这个是进气管，这个是出来的低压管，这面是高压管。但是像普通的空调一般没有高压，高压都不带加氟口的。这个高压管主要是维修冷库或者是中央空调用的。现在咱们测量一下这个空调的室外机。这个室外机现在是缺氟的状态啊，把空调关闭。现在空调已经关闭了，看一下呢，空调的低压压力，这个压力才3个压啊。然后咱们把阀门打开，放氟，压力瞬间下降。关死以后，还能达到2.6个压，所以这种压力表看压力精度特别高，即使是新手小白啊，一看就知道压力多少。而且这个压力表啊，还可以观测高低压的温度。这个地方有2个接口，这个接口是接温度探头的。这个表来的时候还带 C10A 或者 R32 的转接头，带2个，高低压都有，还带2个温度探头，可以检测高压排气温度和低压回气温度啊。把这个插头插到压力表上，然后把这个夹子夹到空管上就可以检测温度的。等一会儿咱们把空调修好了，加上去测试一下，看看温度多少。看夹子上啊，夹子上这个地方有个温度探头，直接碰到铜管就可以检测温度了。结果还是特别简单的。现在压力2.2个压，因为这个空调漏氟了，所以压力在逐渐的下降。正常空调如果不缺氟的话，静态压力最少在12到13个压，现在已经2个多压了，而且还在不断的下降啊。所以这个空调有漏氟的地方，一会儿给它放干净了，检测一下漏点。现在漏点找着了，就这个地方，然后给它焊死了。焊死以后抽完真空，重新加氟，看一下静态压力多少啊？现在9个多压，这个是浮萍的压力啊，压力在逐渐下降啊。因为浮萍的压力加进去以后，氟就变少了，所以浮萍的压力就下降了。下降以后再开机加氟，就能加到额定压力。这样看数值特别明显，不像纸质的看起来比较费劲。现在空调已经打开了，压力降到 2.65 了，吸管已经特别凉了，接水珠了。现在风已经热了，有点烤手了。因为油缸制冷的回气压力比较低啊，因为它温度低。里边的胎管温度一般在12度左右啊，温度越低回气压力越低啊。它跟空调不一样，空调的内机一般都是25度左右啊。咱们把夹子夹上，检测一下回气管的温度啊。这个是接头，这个是回气管的温度，一直在往下降。因为夹子刚加上嘛，温度探头还需要一定的时间，才能把温度降到最低。所以用这种电子表啊，加氟、抽真空，维修中央空调特别方便啊，一看就一目了然。虽然价格比普通的纸质表要贵一些，但是对于咱们干维修的来说，有好的工具，干起活来事半功倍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今天到朋友农村老家来玩，正好过15放假没事啊，看现在烟台的农村有多豪横，5匹空调安装在平房顶面，5匹的室外机，管子从这下去了，做的防水。关键是不止安了一个5匹的啊，看这面啊，还有一台5匹的室外机啊。你以为这样就完事了吗？看对面啊，还有一台5匹的双风机。这个格力的是方柜，那面5匹的是风管机啊。你以为这样就完了吗？看这面啊，这上面是太阳能板啊，房子里面先装太阳能板，屋里边是用玻璃罩死的。这面还有一台5匹的海信单风扇的风管机，一个房子装了4台5匹空调啊，顶面全是太阳能板啊。
房子也特别大。这是房子里边用玻璃罩死了。这是餐厅，那是住的卧室，从风管接的出风口在那儿。餐厅这么老大啊，那个是个投影仪，晚上放下以后有个投影幕在那个位置啊，可以看电影啊，完全没问题。这个房子连装修啊花了40-50万呢。看这面啊，这是冬天取暖的锅炉，这个是5匹的方柜，这面有一台，这面还有一台啊。房子特别大，一共8间房子呀。这面还有2个桌子，吃饭的、喝茶的。咱们一会儿再看看院子啊，院子更大。这个就是大院子，我这车停在院子里边，太阳还晒不着。看这院子多大啊！这面是路面已经硬化了，这面是花园，啥玩意都有，还盖了个小亭子。这儿还能当秋天。那儿有个阳光房，冬天在里边一点都不冷，可以达到30多度。冬天，夏天进不去人，太热了。这地方还带个鱼塘，里边还养的鱼，水太浑了，前2天下雨下的。现在到了阳光房，里边晒的鱼竿。这儿还有个冷库的室内机，拆下来看样没怎么用。哎呦我，里边温度太高了呀，有60-70度啊！现在这个时候进不去人，太热了。这个房子啊，这么一个门啊，西边还有一个门，这么老大，2个大门，上面全是太阳能板呢。据说太阳能板1个月发电收入2000块左右啊，全是太阳能板。看这个院子多大吧。大房子干点啥都行啊。这是旁边邻居家的房子，也挺大啊，上面也是罩死了，用玻璃。现在农村有这么个房子住的也特别好，里边每个房间都有空调。这儿还有一个大外接，这个地方还有个美的空调，这个空调是房间的，每个房间都带空调。看那边还有个小的挂在那儿，那都是房间里的空调啊。大家觉得我们这儿的农村怎么样？看这个房子，这是投影仪，晚上可以看电影了。房间里边圆柱空调。马上到中午了，一会儿喝点儿。过节了，好好放松一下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对于一些电子爱好者或者是家电维修的初学者来说，万英表是必不可少的工具。如果刚入行就花高价钱买个贵的万英表，我觉得没有必要。今天咱们网购了一款性价比比较高的万英表，特别适合初学者使用。万英表小巧，方便携带。打开包装箱以后，表笔还带了2节电池。咱们首先把电池放到万英表中，这个后面有个螺丝，要给它卸下来。后盖拆开以后，咱们把电池安装上。安上以后，指示灯就点亮了，现在在自动的状态。咱们安装上表笔，这个表笔的笔尖带保护套，就摘掉，把表笔插到孔中 ，COM 插黑色的，这边插红色的。插上以后，这个是电源开关，长按电源开关就关闭了，点按就打开，打开以后就自动模式，通过这个可以切换模式。现在是直流电压档，这个是交流电压档，这个显示屏的数字特别大，一看就一目了然。这个是电阻档，最大档位是兆欧，这个是1000欧
二极管封明的。这儿显示温度，现在是室温25度。这个王英表还带火线检测，可以测出哪一根是火线，哪一根是零线，达到 NCV 点就可以了。这个表的功能还是特别强大的。正常咱们一般都用自动，用自动点基本上可以满足咱们平常用的测量需求啊。这个是一个12伏的气流电瓶，我们用王英表测量一下，看这个电压有多少。电压是 12.68 伏。这个是一个220伏的插排，虽然插排的指示灯不亮了，但是咱们可以量一下电压 229.3 伏，一量就出来了，而且数字特别大，远距离看也完全没问题。这个地方显示 AC， 说明是交流电压，刚才那个12伏是 DC， 直流电压。这是一个普通的冰箱压缩机，咱们可以测量一下压缩机的接线端子15欧姆左右。这说明压缩机的线圈和启动器都完全没问题。一般冰箱的供电端子阻值就在15欧姆到20欧姆之间，如果阻值变大，很多是 PTC 的启动器坏了啊，就这个启动器坏了，造成供电端子的阻值变大，一量就可以测量出来。所以说有了这款王英表，咱们日常使用基本上都够用了，还没有一个手的巴掌大，拿着特别方便。感兴趣的朋友不妨可以入手试一下，肯定会让你满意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6开门不锈钢冷冻柜，6个门都是冷冻，这个是控制器啊，冷冻。这个是5度，这个是25度啊，这个是用户调的5度啊，不让动太厉害。这门25度完全不制冷啊，上面还凉，下边一点温度没有。看一下上面啊，两个压缩机一模一样的，散热器也一模一样。现在是左边不制冷，风机正常运转，呼呼的风，压缩机冰凉的。如果是启动器坏了，压缩机应该烫手的，特别烫。但是压缩机冰凉，说明什么呢？电没过来，因为这个冰柜啊还在质保期内啊，我是厂家售后过来维修的。这个压缩机在1年之内出现这种问题，一般都是保护器不通了，造成压缩机不通电，冰凉的。还有可能是压缩机绕组烧掉了，烧掉以后就不通电了。用户说突然之间坏了，像突然之间坏的一般都不是缺伏了，它这个也是铜管制作，如果突然之间不制冷是因为缺伏导致的，那样漏点肯定特别大，不大一会儿把伏全漏没了。但是它这个像正常情况都是压缩机不转了，突然不制冷的。一会儿打开这个接线盒，测量一下保护器，看看通不通。风扇运转，压缩机和风扇共用一个电源啊，供电没有任何问题。现在压缩机的接线盒打开了，打开以后发现什么问题了呢？烧化了接线端子。接线端子烧成这个样，掉渣了，全烧化了，启动器也完蛋了。接线端子全烧化了，保护器没什么事啊。它现在是启动器不通电了，造成压缩机冰凉没反应了。一会儿换个启动器，再把接线端子给它恢复上，应该就能修好。找了个铜鼻子做上，然后换了个新的启动器。这个启动器是在电中启动的，直接接一个插件就完事了。插上以后试机，看压缩机能不能正常运转。现在通上电源，风机正常运转，压缩机也运转起来了，用手能感觉震动。摸一下高压管，已经烫手了，说明压缩机正常运转，冷媒也不缺，几秒钟就感觉高压排气就有温度了。这个是 R290 冷媒，散热器管整个都热了。290的制冷效果就是快的。一会儿看看温度下不下降，现在是25度，现在工作了10几分钟就降到5度了，就这么快。里边没放东西，空的，上面立马接风，制冷效果特别快。和厂家报价150，包工包料，完活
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今天保养空调，到工厂安装流水线设备，按这个机械手臂，按这个可比安空调挣钱多了。一共的安装2、3天吧才能安装完。现在就开始干。现在空调不忙了，生产线自动化设备，吊装机械手。先穿上一个。好，对。我在慢路了啊，慢点吧。别把手拿，把手拿，这好电吗？好电。一条没行。螺丝拧上，固定到底座上。这个生产线干了1天，固定上。现在机械手臂底座固定，安装机械手臂。这活比安空调好多了，在室内干也不晒，就是尺寸要掌握好啊。旁边还有设备厂家过来安装注缩设备的，吊装了1台，开始吊装第2台，一共3台机械手臂，这一个机械手臂1吨多。哎，我用手拿着。好，这边是那个，这个插进去啊，那个是。是的。第2个吊装。吊完这个今天就不干了，晚上5点半下班。干了1天了。马上就放下了。2台机械臂安装完成，哎，就这么简单的，8个螺丝一固定，电动扳手8把的啊，不带松的。然后把底座长的螺丝杆嘎掉就行了。今天网购的精创电子加氟表到货了，这个加氟表可以完全替代以前老式的机械式加氟表，直接把以前的加氟表拧下来，然后把这个加氟表拿出来，直接拧上就可以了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这个加氟表用到的加氟阀门口径是英制的，就是英制接头，都是英制的，加氟表的头也是英制的。拧上以后，点按电源开关，屏幕就点亮了。点亮了，这个地方可以显示当前的压力。因为现在我没接加氟管，也没接冷媒，所以它现在的压力为0。它这个压力数值要比机械式的准确多了啊。机械式子值表啊，它那个误差比较大，这个精度特别高。然后可以选择冷媒，现在这个冷媒是 R410A， 上面是410A 的蒸发温度啊，零下51.4度，显示的特别清楚啊。然后还可以通过设置调节里边的参数啊，这个是409、408、407，里边老多型号了啊，406、404、403，每个冷媒都对应的里边的蒸发温度，你可以清楚了解冷媒的蒸发温度是多少啊。通过这个压力表，你可以看出目前市面上用的冷媒有多少。其实有很多啊，接近100种冷媒。这是 R290 蒸发温度零下42度，就是245，里边冷媒样数太多了，所以咱们干维修的，特别是新手小白不会看压力表，用这种电子式的看压力参数就一目了然了啊，一看就明白啊。现在正常大气压0个压啊，22的冷媒一般加到4个压就行。而且这种压力表的耐压值要比机械的要高很多。如果要关机也是特别简单的啊，长按电源键，过一会儿就关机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如果没电了，打开后边可以更换电池，这里边有3节7号电池呢，换上一次电池估计能用1夏天。表后边的胶皮也是特别厚的，正常摔都没有任何问题，所以说这个表还是1分价钱1分货。这个是压力表带的说明书，为什么给大家看说明书呢？让大家看一下目前市面上用到的冷媒有多少种啊？看一下冷媒有这么多型号啊，
R2114、R12、R123、R12334YF，这么老多啊，可以说有接近上百种的冷媒呀。咱们平常用的现在 R12淘汰了，然后用的 R134A 的，然后 R22、R290，还有 R404、404A、407C 也是替代 R22的，这么多冷媒型号啊。其实咱们经常用的也就6、7种吧，其他的都是专用设备上用的，很少见。通过购买这个压力表，然后我知道了，竟然还有这么多冷媒的型号，这个压力表上都包括了，每个冷媒型号都有，按设置键都可以调出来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今天网购的智能门锁到货了，我原来的智能门锁用了3年了，锁芯坏了，找不到商家了，所以重新再买一个，一会儿看看怎么给它安装上。这个直接在把手上了，这是配件，这是备用钥匙、锁芯，就这么个东西，很简单，减震垫，买这么一套200块，很便宜。所以这智能门锁没有什么太大技术含量，贵的也不耐用，所以就买个便宜的，用了几年坏了，直接换新的。现在指纹锁已经拿出来了啊，安装方式已经研究明白了。它这个把手是朝下的，一会儿要根据自己的门改成横置的啊，只有横置的开门才方便。改装也特别简单，这里边有个螺丝，螺丝一拆，把手就拿掉了，然后再给它横过来，把螺丝一紧，这个把手就正常了。一会儿咱们给它调过来，现在把手横过来了啊，一开门压下来，就这么用啊。然后开始往门上装了。这个是原来的门锁，要先给它拆下来。外观跟我刚买的差不多，就2螺丝，这个地方一个，下面一个，拆掉就行。现在这个旧的也拆下来了。现在这些指纹锁都差不多的结构，外观都特别像，几乎一模一样。先把这个好的给它换上试一下，然后再研究这个坏的。现在指纹锁已经安上了，一共2螺丝，这个地方一个，下边一个，螺丝拧紧了，安上电池，然后设定好指纹和密码就可以用了啊。现在演示一下给大家看，门已经关死了，然后打开，一下就打开了，这样就打不开，然后这样就打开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安装是特别简单啊，这么一套200块，也就3年吧，说是保5年，我估计啊就3年就完蛋了，毕竟便宜嘛。这个跟液晶电视有点类似啊，贵的电视不一定耐用啊，买个便宜的过保修期直接换就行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今天用户打电话说有一个老海尔空调不要了，让我过来拆走。他说这个空调20多年了，看了照片以后直接给用户报价300，用户同意，现在过来拆卸。这个空调别看老，刚才试了一下，制冷都完全正常，一会儿把符给它收了。刚才把符关死了以后，空调管太长了，太硬了啊，20多年了，直接拿角磨机切断了，卖废品。空调外机底下螺丝不锈钢的，这么多年了一点没生锈，当时海尔的做工还是不错的。看一下这个老式的边帽，边帽里边还带一个铜垫儿，紫铜的垫儿，即使角阀漏了也不会漏符啊，这就是以前的做工。现在的空调啊根本就没有这个小铜垫了啊，这一点都给省了，有这个铜垫儿角阀不会漏的。空调20多年一点也不缺符，也不漏符，铜管质量也好，只要不移机啥事没有啊。安在这20多年没动了，看这室内机这么老，小状元呢，33的1匹半，整1匹半，那个时候还没有35的呢，就33的25的，01、2年出品的啊。
这个管子也挺长的，4、5米吧，好像是原装都特别长。一会儿拆外机，主要是外机不好拆。现在空调已经拆完了，这个机器挺重的呀。外边是空调支架，支架是老式的啊，特别结实，带横梁的支架啊，20多年没生锈，防腐做的就是好啊。现在哪有带横梁的？不但没有横梁，架子的厚度也没有以前厚。外机头朝下拿下来了，老费劲了，床太小了，而且以前的空调都带减震垫儿。看这螺丝不锈钢的，20多年依然没生锈，拿手都能拧下来呀。我直接把架子嘎了个口拿下来的。这螺丝还能再使用，就这么牛逼。不锈钢的，应该是304的吧，206了早生锈了。一会儿把空调抬下去就完活了。看一下机器的参数，功率1390瓦，功率挺大的呀，正儿八经一匹半的呀。外机净质量39公斤呢，78斤，我说怎么这么重呢？拿都拿不动。生产日期01年6月份的，24年了，现在是24年10月份。看里面的铜管这么多年了，依然是紫色的，不像现在是黄色的，这个明显是紫色的，全是紫铜嘛，铜含量特别高，而且管壁还厚。这个是内外机连接管啊，这个管就没有那么紫了，就有点发黄。也是变硬了，但是管壁很厚啊，不会漏，不像现在的啊，这个内外接铜管也有漏的。大家知道为什么现在空调质量这么差了吗？就是因为在这儿，24、25年都不坏，谁去买新空调啊？现在是房子要重新装修才给它拆了，不要了，要不还得继续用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这个压缩机是一个10匹的格力空调上的，这个空调是个变频的。看这个压缩机的大小就知道了啊，这个体积跟定频的大3匹的空调压缩机个头差不多，重量也差不多，但是看管子的焊接口特别粗啊。这个是10匹空调用的，冷媒用的2410A。现在变频空调压缩机特别小，而且蒸发器也特别小，不像老空调那么大了。为什么变频压缩机可以做的这么小呢？而且功率还很大？因为它的转速高，像普通的定频压缩机转速一般在2000多转，而这个变频压缩机最高转速可以达到6000多转。6000多转意味着什么呢？转速高了2倍。这样在气缸大小一样的情况下，1分钟压缩机的排气量要高2倍。所以虽然体积一样，但是排气量要大很多。这个就是变频压缩机可以做小的原因，因为它转速高了嘛，自然而然功率也大了，耗电量也高。毕竟转速越高，输出的电流就越大，所以说现在的空调都做变频是有道理的，确实节约了成本啊，而且重量也很轻了。现在2匹空调的变频外机还没有以前的1匹半的重，就是这个道理。甚至有的3匹的室外机都没有老式的1匹半的重，就是因为它压缩机的重量减轻了，冷凝器的重量也减轻了，但是制冷量都一样。所以说现在各大厂家都做变频空调，在保证制冷量一样的情况下，成本可以减少1倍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